我刚才差点就死了，差点就死了！你临阵退缩，啊？你看着我，你看着我！我从小把你带大，虽然我们俩是异父异母，我当你是亲兄弟啊！哥，我刚刚真是怕。 我怕死，刀哥，我怕死，对不起，大妈。这边走，这边。
这个笼子太草率了吧！他们进不来，我们也出不去啊！而且这笼子看起来坚持不了多久，你赶紧想办法呀！ 就让他们进来。什么馊主意，更草率了！看到外面的巢有土了吗？你们先躲起来，我开门去把他们引开，然后你们趁机跑出去等我，好吗？你不是开玩笑吗？还有更好的办法吗？赶紧吧！来吧。 快出来！来了！大火机。 知道拔两条腿回去泡酒多好！嗯，应该挺补的。哎呦，这么激动啊！还不好意思了。哎呀，继续继续，没看见没看见。活着！啊！啊！
Go! God!